天哪，这风这雨也忒大了一点。你看那个车怎么过？哎呀，这风雨，这车子都过不了，是不是？你说这个天送外卖，他不搞死了？当然也接着单比较冲，是吧？这风这雨。说那个电动车，从这边骑，搞死了。这雨是大了。这个雨，你的那个壁纸就在往下流啊。这个雨下的是不是特别大？是吧？道路积水特别重，那有车子过来。说这个雨要是再下几个小时，那还得了？还没有要停止的迹象。怎么冲吧？你说这种搞农业的，再下一场大雨，好多东西就真的没有了。天意难测，看那个车子，看那个车子，前面有个电动车，你说他怎么走？外卖哥，冲！没办法，必须要冲。
块钱。这是积水。这雨吹的，这雨下的，看是不是？这个车怎么开？这个车怎么开？怎么开？怎么开？这个天你让我开车，我都不开了，暂时不出去。海豚，它的这个威力，暴露积水啊！大家可以订阅互动、交流分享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